中国流行网，启立世界，欢迎各位再度回到今天节目的现场。今天我们邀请到了超级好朋友，也就是每一次来到我们节目当中呢，大家都会有好多的问题想要请教这位专家，就是告诉你怎么有一头乌黑亮丽的秀发。我们特别邀请到了雅乌乐的品牌创意总监 Miffy 陈怡文。Hello， 你好。嗨，大家好。先让大家一起拥有美丽哈。然后这一次我发现这个就是整个产品的包装啊，还有色调啊，包括整个质感都感觉上有一个很大的转变，对不对？是。嗯，来跟我们分享一下，是因为你生了宝宝以后，你觉得要更优雅是吗？嗯，我们是从2009年日本阿乌拉我们代理以来，就是13年来，其实我们一直是维持白色的外盒，还有黑色软管。嗯，这次整个是崭新的视觉，用紫色的色调为基底，搭配米色。嗯，我们希望整个品牌希望呈现给大家，就是把日本东京那种非常职人的精神，嗯，然后在外形上面更展现出来。嗯，对。所以其实这个都是你精心设计的吗？对，我们你有很多的想法耶。嗯，我们整个团队其实做过非常多的讨论，嗯 嗯，然后也经过日本阿乌拉社长川田利野先生，他是第二代的社长的同的支持，嗯 嗯，所以我们就是卯足全力，就是来做这一次的整个改版，嗯 嗯，对。其实一个产品是否成功，或者是说它其实是否让大家有一个这个想要拥有的这种冲动，我觉得第一眼就是我们常常讲演员嘛，哈，就是你看起来跟他有没有缘分，他得不得到你的喜爱。所以今天这两瓶一摆出来的时候，大牌就觉得，哎，真的感觉有一种高贵的感觉，对不对？以前是一种就是清新的优雅，但是今天的这个重新的就是整理过了以后，然后会让大家有耳目一新的是高贵。对，因为紫色其实它真的是一种贵族的色系。对，其实蛮多像日本皇室啊、英国皇室，其实都会在他们的日常生活或是衣着上面带到一点紫色。嗯，那紫色我自己觉得很喜欢，也特别是因为它是冷色调的蓝色搭配暖色调的红色去混合起来的。嗯，那我自己是学艺术，我就觉得这个紫色其实它象征的优雅，也还有智慧。嗯，所以在把它运用在白发专用的补色护发乳，或者在雅乌乐这整个品牌起来，其实我是觉得是希望带给大家这种耳目一新，而且在日常生活中使用，你会觉得自己是很优雅、很自在、很时髦，而且备受宠爱的这种感觉，是就是你会觉得啊，我突然有一个就是这么美好的东西。我先跟各位讲一下，我的生日米菲送了我一套这个，其实我觉得非常的感动，对不对？对，而且其实这一套就是我的感觉是你选择了，其实中间有很多的讨论嘛，也有人说哎，其实可以用枣红色呀，然后可以用更热情的颜色。但我觉得刚刚其实米菲特别讲到，就是说你要让大家有一种就是在享受他给你的这种尊荣感的时候，你就可以有一个就非常印象深刻的包装。它是一个有品味的人会选择的东西，它不只是一个你因为我们家的东西是它可以使用非常多次，它不是一次性就抛弃式，所以它会像我是一个非常注重生活细节和美感的，而且要有仪式感，对不对？要有仪式感，所以当这个东西摆在你的书画桌上啊，你会觉得哦，对，我今天起来就是要漂漂亮亮、美美丽丽的。嗯 嗯，对。所以其实刚刚也特别讲到说，哎，你们家的这个已经有在台湾13年了，13年，好长的一段时间呢。对，而且你们累计了有485万只啊。没错，我这个数字很惊人呢。而且全世界我们有在7国是有销售的。哦，是，所以其实是海外都可以买得到。其实海外也是。但是这个我们自己觉得，就是说，其实我们自己用到的时候就觉得台湾之光的那种感觉哈。对，就是因为比较小。我觉得我们东西都是在日本研发制造，可是我们的行销团队还有包装设计团都在台湾，这是我觉得13年来这个过程可以在台湾真正的结合，然后落地生根。其实台湾人的设计和他的创意是非常非常厉害的。嗯，而且讲到说，其实13年就是你每一年其实都不断的在耕耘，然后让大家其实能够就是对这个产品有一种认知，然后有一种详细的了解，然后进而会有一种依赖跟会惯性的使用，对不对？所以我记得是你上次有来跟我们聊天的时候，你说有好多的朋友是买不到还焦虑，对吗？对，我
前一阵子摆那个园游会市集，嗯，其实好多朋友就会来说，你是米菲吼，对，我有在用这个洗发精，真的很厉害，嗯嗯嗯，我真的洗发精是我的爱，对，这个洗发精真的洗过之后，我再也不用用那个润丝了。其实大概十个朋友会有七个会这样子分享，嗯，然后他就会主动介绍他其他的朋友说，你一定要试试看，嗯，其实我自己是觉得非常非常感动，就是以前都是要拼了命的去想办法让大家说这真的是好东西，可是现在已经有人已经用到，会不断的回购，还介绍新朋友。嗯，而且他告诉你说，哦，我最近可能买不到什么，你要赶快补货，啊，要不然的话就是来不及的那种感觉。对，所以我觉得其实业者或者是说，其实我们在做一种服务业的时候，你就会觉得回馈是一个最好的答案，是。然后最让人感动的就是你认可我们家的东西，然后我所有付出的一切其实也是以服务为目的，然后又是健康的好东西。哎，但是你现在还是在哺乳期。对不对？对，那你可以用吗？我的宝宝七个月，我怀孕的时候就在用。你怀孕的时候真的哈？对对，所以跟大家讲一下，其实没有不适用的族群，对不对？应该是说，因为它是包覆式的上色，它是像帮白色头发外面穿一件外套，像我今天刚好穿紫色，对，你就故意的，对不对？对，要搭配，嗯，就是紫色外套这样包覆住，所以我就会看不到我里面的颜色，嗯，因为这样不会渗透，所以其实像我自己怀孕，其他的渗透型的染剂产品我不敢使用，嗯，可是我们家的东西是绝对安心的，嗯嗯，而且我其实真的觉得。用过以后，大家会觉得说，哎，这个跟一般的染发其实会有一个非常大的不同哦。但是我其实也想请问一下米菲，因为有现在你知道，老人家可能就是有点上年纪，已经有白头发了，非常适合这一支。我现在跟大家讲，我也有白头发，然后不断的在冒的时候，我就很焦虑嘛哈。但是像我们这种头发很多的人呐，里面白一点没关系，外面绝对不能让人家看到，对不对？那这个东西真的对我来讲，因为我短头发，我超级短，我几乎是隔一天就洗头，或者是每天洗头，所以我每次就是自己看到自己有白头发的时候，我就用那个指甲，就指头的那边就捏一些，然后就哪里白我就这样撸一撸，用量又很省，对，撸一撸，然后大概才一个花生米，对，然后我就可以把我的额头啊，然后边角这边全部都抹到了，然后我就开始去看电视，然后或者看书，然后那个时候就会有你有那个灯嘛，对不对？然后它就会让你充分自然的幸运，然后你就觉得第二天就是哎，真的就是它颜色可能跟你的真头发浅一点。对不对？但是他就已经没有那个白头发那种刺眼，而且你觉得每一天洗，它就一天比颜色深一点，深一点，深一点。对，它会慢慢的从淡淡的金色变到接近最深是接近自然头发的深咖啡色。嗯嗯嗯。那其实它因为是包覆性上色，它变出来颜色会因为每个人原生的头发的颜色，像有些人白发是米白，嗯，有些人是。红白色，有些人是灰白，灰白或者白的发亮，所以这样包覆上色的状况下，它透出来的咖啡色也会有，每个人也会稍微有点不同，有些人是接近红色的咖啡色，有些人是亚麻咖啡，哎，那对于现在年轻人染头发来讲非常好，对不对？就是其实有蛮多客人会反映说，我觉得这样很自然，或是哎，我的同事问我说，我的头发颜色怎么这么好看？我告诉他是用雅乌乐，嗯嗯，对，然后而且我想，其实跟很多现在大家都觉得我们雅乌乐可能只能给很多的年纪大的朋友，我告诉你不会，为什么？因为现在年轻朋友大家都去漂，然后大家都去染，然后搞的颜色其实要退不退的时候很尴尬，然后那尾巴呢又都毛的，因为你漂过以后你的头发受损了嘛，对不对？所以你就会觉得像稻草一样。这个时候呢，你稍微把那个尾颜这个就是发尾修剪一下，然后来抹这个，你可以一条一条的抹，对不对？对。然后它就会有挑色的效果，对吗？对，因为我们家的这个白发的补色护发乳，它是专门对浅色的头发，或是白色，或是刚刚大牌说的已经漂过了的浅色的头发去做使用，嗯，它可以局部的去涂抹，然后照光之后它就会呈现颜色出来。其实像大牌刚刚讲，白发现在真的不是只是我们长辈的困扰，嗯，像我自己二十几岁就已经有白头发，少年白，少年白，或是我们在做，因为生活压力大，白发市场我们做了13年，其实也发现现在的使用者真的是越来越年轻，嗯，因为现在不管是社会的整体的焦虑感很大，或者是节奏步调快的原因，所以白发其实越来越年轻就出现了，嗯，那所以你会使用染发剂的机会就是越来越长，越来越长。我觉得在选择一个健康可以
长期使用的产品来说，对身体是比较没有负担，很重要。嗯，而且我其实真的很想跟听众朋友分享一下，就是现在的人都讲究健康嘛，你知道，其实我已经很久不用这样子，就是自己去理发店去染这个头发，是为什么？因为你头皮很容易受损，对，敏感。对，而且像我这种短头发，你三不五十，你就会看到有一些白的，或者说什么这个就是修剪出来，你一剪掉头发，底下的白就出来了。但这个时候呢，你可能就是你要整头染的时候，你的那个头发头皮就会直接受到染膏的刺激。如果身体敏感，像我容易过敏，尤其是我觉得打完疫苗以后，我特别容易过敏。那过敏以后，所以整个头皮痒，你知道吗？好奇特哦。对，这个后疫情时代其实蛮多，我们也因为我自己也很喜欢接客服电话，所以其实真的有很喜欢接客服电话，这个是好一个好奇特的总监。所以我自己也发现，其实真的有不少这样跟大牌一样，就是敏感的族群越来越多。是，然后我自己很好的咨商师朋友，他也是，他说米菲，我几乎枕头白发了，然后但是他为了要工作，他其实很频繁在染发，但他每次他说他染发。起码头皮会痒三天，真的，他就会很痛苦。我说我，因为我平常不太会在朋友之间介绍我在做什么，我就说你要不要试试看这个，然后我寄给他一条之后，他说真的有效，而且他头皮真的没有不舒服。对，我就说应该要早点告诉我的。对，他说好朋友，你为什么不分享？但你就说我不好意思啊，就不好意思叫我的朋友来买东西。但是你就知道，真的好东西其实真的应该分享。我们来听听任嘉萱的《她很漂亮》，马上回来。中国流行网起立世界，欢迎各位再度回到今天节目的现场。我们特邀请到了大家的超级好朋友，每一次他一来的时候，我们的电话就接不完了。因为雅乌乐的这个品牌创意总监 Miffy 非常诚恳地告诉大家，其实真的我们要好好的保护自己的身体，因为你有太多爱你的人，然后你需要照顾他们，然后你也需要让他们被关注哦，然后也希望他们每一个人的身体都好。所以怎么样可以保持头皮的健康？其实在这个米菲刚刚告诉我们有很多的方法可以使用的同时呢，我以前就很听说很多的这个朋友是常年染发，因为工作需要啊，或者是可能他是一个特殊的场合，或者他自己就是造型师什么，他需要染发长久了以后，真的会造成脑部病变，长时间的刺激其实是有数据的，对不对？所以建议大家，其实头发染的那个染色尽量可以少就尽量少了，对吧？就是漂啊，频率的部分还是不要太频繁，建议还是要间隔长一点的时间，起码要6个月的时间再去用一般含药染剂。对。但是我想很多的朋友都跟我一样，就是刚开始的时候我有这个好奇的部分，但我现在已经完全可以理解它的作用哦。就是说很多的朋友说，那你这样的话，我其实是洗完头发以后，头发就是擦得半干，然后我就开始抹啊，或者是吹干我开始抹，只要是干净头发就可以，对吧？干净跟干燥的头发哦，就是吹干以后，吹干以后再抹。好，那但是我里面的头发照不到光啊，所以像这种时候，我自己就是拿一个那个就是平常做造型的夹子，这边翻一下，这边翻一下，反正你要看个电视2个小时嘛，是对不对？你就这边照一下，这边照一下，你就会开着家庭的那个灯光就可以了，对吧？或者是比如说你平常是业务开车上班，你也可以用发夹稍微分线，对。让中线稍微不同的区域来受光，对，没错没错，对，因为不同的受光，它的深浅度会有一些不一样，但是它都会变成淡淡的咖啡，变成中咖啡，变成较深的咖啡，对，甚至有一些人，我上次给一个在那个贵妇百货工作的非常高阶的主管朋友，他过生日，我很小气的送了他，对对，但其实这个价格还蛮亲民的哈，然后我就送他，他就说他觉得超级好用。你知道，因为他就也不想说每天就是要染头发，但是对他们来讲，又要见 VIP 客户，对，门面还是要打理，因为只要像我自己在上班，一有白头发冒出来，你就觉得好像真的今天感觉很年纪很大，对，就是你化再好的妆都没有用，就是一眼显老的那个白发哦。但现在我其实有些时候我就很想了解一下年轻朋友在想什么，因为明明一头乌黑亮丽的头发，他就把它搞成灰灰啊、白白的，但是我觉得也无伤，因为其实现在有一些，比如说是特别的是亚麻色啊，或者是这些的颜色，但你染了以后呢，你真的要像米菲一样，隔6个月再去做其他处理。那这段时间，如果他觉得像他的头发已经有一些褪色，色了，或者是说干燥的时候，其实这个 coating 也有保养作用，对不对？没错，没错，它其实本身是护发乳，所以它
放在比如说没有染过的头发，它其实就是让头发柔顺有光泽。我们有十二种植物萃取的护发成分，是非常顶级的护发乳。它只是增加银离子这个配方，所以银离子它的物理还原的动作，它接触光就会产生光还原，变成让白发变成咖啡色，或让漂过浅色的头发变成咖啡色。嗯，那我想今天其实有很多的朋友都已经是你们家的这个忠实的爱用者了，然后他们其实也已经知道说有这么好的产品，但是对于新朋友来讲，我们还是要让他理解这是一个什么样的机制啊。比如说呢，你刚刚说它是一个 coating， 就是搭一个外套，穿外套。那你是用捏头发的方式去讲，但它接触头皮有关系吗？没关系，只要你的头皮没有受伤，比如说有伤口，如果你的头皮已经是过敏跟有伤口状况下，不管是什么样的温和产品，都建议不要再让伤口有负担。那如果头皮是健康的状况下，碰到皮肤其实都无所谓。对。那你自己是怎么样？就是你是用手指头去？我自己的话是捏的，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用过那个抹在发尾面冲洗的护发乳？有，就是直接挤在手上，我在手上推开来，用抓的去抓在你的白发处。我也遇过一些客人，他是用抹胡子或是眉毛，他们可以哈，都可以。他们就是用睫毛刷的那个刷子来沾取涂抹。那或者是比如说，有些人的头发真的很短，是类似像平头，所以手去沾取它很容易，乳液抹不上会弹开。那就可以用那种环保，就是你已经要淘汰的牙刷，那个毛都岔开了，去沾取去涂抹。其实我们的东西用量非常非常的省。对，真的，一颗花生米就可以用枕头了哈，就是他就看头发，但是其实要看每个人的白发的用量。如果你拳头要染，当然就是你如果拳头要抓，当然它的用量会分一点。但我觉得像我妈妈是90岁嘛哈，对，那她非常爱漂亮，然后她每次就想说我要去染头发，头发白了。自从我让她用了这个就是护发的这个护发染以后，她就每次跟我要，我说你怎么会用这么多？她说因为我那个朋友想要啊，然后我就挤了一些。我说你还挤给她？她说我就让她试试看，因为他们打麻将，对，都是老太太嘛，哦，就是我抹了边打麻将边照光，对，他就是因为一次都要打4个小时嘛，而且那个灯光都蛮强的，对不对？对，所以他就带一条下去，说你捏一点，你捏一点，然后大家就开始在打麻将之前先就聊天的时候就开始捏一捏。我说你们真的很好笑，是不是都洗干净了头发？但是无论如何，就老太太都觉得这是第一个是很方便，对对不对？第二是量很少，第三个是有效果，对对，而且它可以不让你刺激头皮。我觉得我们做子女的也安心，像我外公也是90几岁，其实他如果要去外面染头发，或是他一个月就要去一次，我们也会担心说哦这样子，比如说。还有一些我外公有一些慢性病啊，这样会不会让他身体有负担？所以自从他开始，他也觉得哎，这个好用了之后，我就觉得很安心，因为其实长辈的健康是我们子女最大的一个。就是很珍贵的东西，对对对，所以其实把好东西用给深爱的人哈，对。但是现在其实市面上也有很多的这种，比如说漂染啊这些染头发的这些机制，但是日本人做这个就是很厉害，对不对？而且你们是13年，今年的13周年也有一些特别的改变，对吗？没错，我们今天就是我们13周年庆第一天 ，Happy Anniversary， 对，跟那个秀媛姐一样，生日快乐，谢谢。13年其实很不容易，就是一个小孩从0岁到国一的时候很不容易。那我们今年也是全新的包装，全新视觉，重新改版上市。那除了这样的话，我们有准备非常漂亮手工和风纸包装的礼盒，就是然后跟我们的小方镜。我们有个这个紫色的小方镜，好漂亮！随身的小方镜是皮质的，对对对，是皮质的，非常有质感。打开的时候，然后有两个镜子，一个放大的，一个是正常的。对对，这个对我们出外门又还有一个它的一个小布套，绒布套，这个我自己你们花了很多成本呢，就是觉得。要有好品质给大家，然后要乱做周边，对不对？对，我记得之前有一次我拿到你们家的梳子，我觉得梳头皮好舒服哦。对，那个竹子做的，所以非常轻。然后像现在旅行，非常大家后疫情时代，大家开始在旅行了，我觉得旅行也很重要，就是可以随身带，然后让自己随时美美的。所以讲到说13周年，对你们来讲也是一个很棒的里程碑了嘛。哎呀，就是10月份的时候，真是觉得这是很暖心的一个季节。对，待会儿在下一段的时候，我们再跟大家一起来分享。I like 103, I like radio。
网联讯网启立世界，我是秀媛大牌，欢迎各位再度回到我们今天的好朋友，也就是雅乌乐的品牌创意总监 Miffy 陈怡文。然后这个小 baby 七个月，然后他现在还在这个哺乳期，来上我们的节目跟大家分享一下。最近呢，这雅乌乐有13周年的时间，然后做了一个非常大的跳跃跟这个就是改变啊，让大家其实可以对这个就是用久的品牌又有一种尊荣感，对吗？那13周年庆对你们来讲意味着什么？然后你有一些什么样的特别的活动？我们13周年庆全馆都有做活动，而且我们还有可以抽奖。我们选择非常日式的家和屋旅馆。就是大家可以来我们的官网看看，有机会就可以在那边住宿。然后希望除了真的是日用品之外，也可以带给大家在日常生活中有愿意对自己好一点，然后愿意在日常生活用品中不要是只看价格，而是真的去好好的看成分。然后因为你每天使用，这些都会回馈到你的身体上面。而且大家有的时候会有点错觉，就是我上官网看一看，我说哦，这个价格这么高，可是你不要忘记它的用量很省，是对不对？所以其实平均下来的时候，它并不是一个负担哦。然后另外来讲，就是我觉得其实很多的朋友，像我就非常喜欢买你们家的东西，然后去送给我的朋友做生日礼物，因为这是一个生理状态，就是每一个年龄层到这个时候，尤其是像我朋友这段这个时候，然后下半年大家都在过生日，所以其实我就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不用伤脑筋的一种方式。像现在接下来 Christmas， 然后年底有非常多的聚会啊，其实交换礼物啊，对，像去年很多人会买我们的洗发精或是洗面乳去做交换礼物。洗发精我要特别推一下，我们家小蜜，你看我们家小蜜才20几岁，她真的也超级喜欢这个洗发精，它的特别的地方是什么？洗发精我们是用非常非常顶级的干净海域的深海萃取的海藻，而且它有加纽西兰羊毛的角蛋白，所以它是日本研发，特别为台湾我们海岛型气候，就是湿度很高，然后气温比较闷热的地区来做研发，所以洗起来就是可以对抗强烈的紫外线，然后对头发的保湿度非常好，而且很特别是它也兼顾了蓬松，像我自己是细软发，我就很怕保湿度高很好没错，可是头发很塌很扁，我就觉得很没精神，但这瓶洗发精当时在试的时候，我觉得完全虏获我的心，真的哈、哦！我觉得日本人还是厉害的哈、哦，对，他们对很多的小细节都注意得很好，尤其是像这个，就是你们代理了雅乌乐，然后这个就是在日本的时候，他们的就口碑，他当初是怎么答应你的？你撸了很久是不是？我们用我们的爱心，我们的心，我们告诉诚恳，我们告诉他我们会不是只是在卖东西，我们一定会兼顾好客人的，让客人也使用出好的效果，我们不是真的只是为了赚钱，而是当时看到这一支产品的时候，觉得台湾目前真的十几年前都还没有一个不是染发剂可以解决白发的产品，那我们希望可以让有白发困扰的人可以多一种选择，不用再忍耐头皮刺痒啊，或是比如说像我自己之前怀孕或哺乳的时候就不能染头发，不会有负担，对不对？就是它是纯天然的，所以它可以就是像洗发精的部分，就海藻嘛哈，然后跟这个羊毛的角蛋白的这个部分。我们家很特别，是我们不做任何含药化妆品，所以我们都是属于一般化妆品类，对，那这个就是给大家一个安心的保证，没错没错，另外我也想了解一下，就是平常像我们自己，我们出去洗头发的时候，你会当然会有那个造型师帮你弄啊，然后他会磨你的头皮啊，然后就是左一层右一层，然后他告诉你说你烫完头发了，或者你剪完头发，你的头发有点枯燥，你要护发，护发一次900块。我自己了哈，曾经了哈，就是我这么短的头发900块，然后我就觉得，然后但是他怎么护呢？他就是拿大概也就是差不多两个这个指甲盖的大小的，然后抹一抹，揉一揉，在你湿头发上抹一抹，然后就是热气烘一下就冲掉了，这样900块。对，那我就觉得平常在你自己这个保养的时候，如果你的头发可以受到就是平日的保护，是你就不用搞这个，在家就可以享受 SPA 的感觉，而且我们洗发精不加人工的香精香料，它是非常舒服的精油味的，这个是弱酸性非常顶级的氨基酸配方，所以家里有小朋友幼童其实也都可以使用，而且我自己洗完了以后，我就觉得像我的头发其实是硬，
我很多头发跟你不一样，就是你是细软，我是粗硬，所以每一次那个帮我剪头发那个造型师说你的头发怎么这么多、啊，然后一下就长这么快啊，所以他每次帮我剪完头发以后，那因为后面很容易就在脖子上面你就看到一圈的那个白色，那我就跟他讲你不用帮我染，因为他很想赚我染发的钱，所以我就跟他讲你不用帮我染，然后我就带过去，我说你帮我抹一下，我自己看不到，好，就是后面的部分他帮我抹一下，然后我就说哎灯照一下，然后你就前面的该染的该修。你就慢慢来，但我先抹后面，你知道？然后我就觉得，后来他就觉得他赚不到我的钱。但我觉得我很不喜欢是洗头发的时候一次用三四种的东西，对不对？就是你会有一个护头发的，然后你这护头皮的，然后再来洗护头发的，然后护头发以后，然后再来包一层护发液，护发液冲半天你都觉得冲不干净。是不是有这种感觉？嗯，但是我从用了你们家这个海藻以后，我就再也不用第二个。而且我们家海藻洗发精它是浓缩配方，用量也很省。嗯，然后它泡泡又好，泡泡很密。嗯，它是只有氨基酸系的起泡成分才可以做到，这是最符合人体的酸碱值。嗯，那它用量省，好冲洗，我觉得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嗯嗯，所以你每次洗的时候，你就觉得好像很快就洗干净。我觉得这个其实对环境保护也很重要。是，因为如果你一直觉得它是滑的，它是洗不干净的，然后你一直很怕它压垮你的头发的时候，你会一直冲水，就用大量的水。那我常常去洗头发的时候，我就跟那个发型师讲，我说你第一次就冲很干净，就不要再洗第二次了，免得水分等于是加倍加倍再用。水资源多么珍贵啊，对不对？真的，所以我们要爱护地球。那其实呢，我之前呢，因为就是米菲有来我们这里有那个就是市集嘛啊，然后之前每一次就是我们中广有一些爱心活动，米菲也都支持，所以我们很多人都买了你的洗发那个洗面乳，洗面乳好好用，那个泡泡好细哦，而且很容易就起泡泡了，然后你就觉得每一个细节都可以照顾到。嗯，它是非常非常好的，从日本爱媛县的火山土去拿出来火山土，所以我们的洗面乳它挤出来是粉肤色。嗯，那因为这个火山土它有很好的深层清洁的能力，还有各种矿物质。对，所以而且它洗完之后不止干净，之前我们有在直播上面示范卸淡妆的能力，其实也非常厉害，很少有，我自己试过这么多洗面乳，很少有可以这么温和又可以卸淡妆卸这么干净的东西。嗯嗯，所以我记得上次米菲来我们那个节目在直播以后，就好多人打电话进来嘛，然后就是因为平常其实大家都不喜欢有厚重的妆感，现在都流行裸妆，对，而且其实就算看不出来，其实每天回家还是要洗脸的，然后防晒也是一定擦，但防晒就常常会让大家觉得黏兮兮的，然后毛细孔都被遮住，对不对？是是是。所以这个洗发，这个洗面乳，它就真的很厉害。你轻轻的抹几下，你就会觉得啊，泡泡好绵细，然后每个地方都洗干净，而且冲水很容易，对不对？我们下一段继续聊、哦。我就觉得这些东西真的，科技是真的非常强大，这始于人性。马上回来。I like 103. I like radio.中国流行网启立世界，欢迎各位再度回到今天头发的好朋友，也就是雅乌乐的品牌创意总监陈一文 Miffy 来到了现场，跟大家一起分享一下。其实我觉得在生活上面，我们每天都要用到的东西，尤其是自己用跟自己家人用，就不要省。那么不要就是不要用到，我觉得一分钱一分货。哎，嗯 嗯，我自己在开始在了解每个产品的成分之后，我就更有感。嗯，以前还不懂，大学的时候为了省钱都会去挑最便宜的。对，现在真的不做这件事了。嗯，而且我现在觉得其实一管的这个就是洗面乳，它真的可以用很久，因为用量很少，对不对？连我妈妈她真的是每次给她什么，她就说哦，她洗起来差不多没感觉，但我拿了洗面乳回去之后，你拿你妈当白老鼠啊？他说你这瓶真的不一样哎、欸。嗯，对，而且它上面有一个标志，就是 simple， 就是 simple wash， 对对，就是简单的清洗，对不 对？然后它其实是就是自然，然后像我自己平常如果我来中广上班的时候，我就只擦防晒或隔离，但是我回去以后呢，我还是要卸妆啊，然后这些部分，因为长时间像艺人很多人都会这个重妆嘛，哈，对，所以像你这种淡妆，就是你只要是没有那个防水的这种这个什么睫毛膏，你其实都可以用这个洗，没错没错，很干净，嗯，而且洗起来皮肤你会觉得很舒服，不紧绷，嗯，然后你后续的保养的步骤你也会觉得哦，保养品吸收的比较好。 嗯对，然后我们这一瓶它其实是日本一个很有名的高尔夫球的
饭店的御用品牌，它是五星级饭店指定使用的洗面乳，嗯哦、就是给 V V I P 用的啦，没错没错。那现在13周年嘛，有没有什么特别的这个就是好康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因为我知道你这段期间其实每一年的周年庆也就是短短一天嘛哈，大概就是10月，像今天25号，是，然后到下个月的15号。对，11月15号、欸、还没有到一个月、欸，那20天呢、欸？刚刚大牌说那个手做那个限量那个和风的礼盒、嗯，我们是限量200组、嗯、只有200组、啊，只有200组，因为真的是秒杀了，一个一个手工在做的，嗯，对，它非常有质感。那我们全馆还有非常多加码活动，像现在有早鸟的优惠，都还有在赠送一些赠品，嗯嗯嗯，那大家可以在。今天就到我们的官网去看看。嗯，对，其实真的可以让大家就是了解一下，就是第一个是我们现在这日新月异啊，我们已经不用再像以前，其实用一些就是特别刺激的东西，然后来做你自己本身的维护。第二个呢，其实真的好的东西是有口碑的哦，经常可以看到就是大家的回馈是怎样，对不对？所以你们经常也在看，比如说大家都会在你们的官网上面留言，然后对我们的粉丝页，我觉得怎样，是不是？然后我觉得推荐或者是我干什么，很少有负评。对不对？几乎是没什么。对，所以你爱接客服嘛，对不对？就是大家都很怕说接到那个客服的时候来说我怎样怎样怎样，对不对？因为我觉得雅无乐面对这么多使用者很重要的观念是我们不怕面对客服的问题。嗯，然后我们不是只是卖东西，而是我们要带好的东西跟正确的使用方法给大家。嗯嗯 嗯，所以现在回购率才可以做这么好。对，因为一直以来其实大家都会有一个在生活上的各种使用习惯，比如说有些人他习惯是要用这个就是肥皂或者是用些什么东西，但是也给自己一个机会试试看一下一个新的东西，如果说大家都说好，那其实它又不是特别难取得或者是特别高价，我建议大家其实是可以用一种尝试的心情，反正这个就是绝对不会有副作用，绝对不会有不好的感觉。但是你可以做一个比较，我以前其实反正我之前去买什么各种国际专柜的那个洗面乳啊什么东西也是这么高的价钱，那我用它的时候我觉得其实它的效果更好，那你就可以改变一下你的习惯。而且我以前常常听这个有很多专家讲说，其实皮肤对某些东西久了以后它会产生一种抗性哦，就是会可能会刺激或者是会就是有一些皮肤的反弹，但是这个很细致，很细致，就是你会喜欢。而且我觉得我们坚持用简单的成分跟简单的原理，但是其实这一切想要简单却是一件非常不容易的事情。我们背后真的是从日本的原厂到台湾都花了，整个团队花了非常多的苦心。对，你使用简单，我发明不容易，不容易，所以这个其实背后有一些这个过程。那我们其实现在会有些朋友打电话想要进来问一下，真的我的皮肤适不适合啊，我是油性中性跟干性适不适合啊，我们给大家一个中广小美女的电话，02-2500-5566 02-2500-5566、哦、我们到时候会转给秦米菲跟大家做一个说明。再一次谢谢你，谢谢。好，我们来听听这个袁成杰的《乌溜溜》，4点是 World 全组织，没事来哈啦。I like 103.